你撒谎时，眼睛会睁得很大，刻意与人对视。是吗？是与不是，你自己心里很清楚。萧天耀的指腹停在林初九的眼角，轻轻摩挲着，流连忘返。那种痒痒的感觉令林初九很不习惯，可萧天耀却没有移开或加重力道的意思，就这么轻柔摇曳着，晃动着，如最轻柔的羽毛洒落心间。四目相对，看到萧天耀那放大的俊颜，还有黑眸中缩小版的自己，林初九一动不敢动，甚至连呼吸都是小心翼翼的。萧天耀的双眼似乎有无穷无尽的魔力一般，林初九发现此刻除了萧天耀，自己的眼中脑海里全部被这个男人填得满满，再也没有其他。你是本王的王妃，不管萧王府有多少女人，你都是本王的王妃，唯一的那个。只是王妃吗？林初九不知自己是怎么了，问出来才知道自己说了什么，当即惊得跌坐在地。我不是故意的。林初九看着僵在眼前的手，完全不知所措。他平时不是这么笨的，可今天却明明想要在萧天耀面前好好表现，可总是事与愿违，一而再再而三地将自己笨拙的一面展露在他眼前。蠢死了。萧天耀没事人似的收回手，合上眼，掩去眼中浅浅的笑意。林初九郁闷得快要哭了，低头掩去心中的挫败，撑着站了起来，随手拍了拍身上的灰尘，佯装无事。王爷，时辰差不多了，我推你去泡药浴。萧天耀依旧没有睁眼，因为他还在笑。时间刚刚好，林初九推着萧天耀过去时，莫神医正好理完龙魄。王爷，虽然只有半株龙魄，可却是满了1000年，药效极好，不出3天，王爷你就可以正常行走了。多谢莫神医，莫神医的恩情本王记下了。萧天耀此时已冷静下来，得知莫神医手上有龙魄后，他就知道自己很快便能恢复正常。在轮椅上坐了这么久，他都快忘了双腿自由行走的感觉了。他很期待3天后的到来。不谢不谢，都是一家人，没什么好谢的。莫神医试探地说着，而萧天耀也没有否认，当然他也没有承认。林初九一直当自己不存在，默默地站在一旁，面对莫玉儿时不时丢来的挑衅眼神，他只是轻轻一笑，并没有放在心上。玉儿，过来帮我捣药。莫玉儿虽不懂莫神医的良苦用心，却也非常听话，当即去了隔间，按莫神医的吩咐，将一干配药悉数切碎。浴桶里已经放了不少药材，莫神医试了试水温。王爷，可以宽衣了。不需要多言，林初九就会帮萧天耀将衣服脱下。此时守在门外的曹管家进来帮忙，扶着萧天耀坐进浴桶。坐下的瞬间，萧天耀闷哼一声，脸上闪过一抹痛苦之色，可很快就恢复平静。室内白雾萦绕，浴桶里的温度更高，不多时，萧天耀就全身通红，脸上布满汗珠。林初九没有替他擦拭，只是站在一旁静静地看着，等着莫神医加药给萧天耀施针。等到室内只有他们2人时，便坐在一旁给萧天耀读书。莫神医陆续往浴桶里加了2次药，却没有将龙魄加进去。直到莫玉儿将切碎炮制好的药材端过来，莫神医这才拿出龙魄。王爷，药材准备好了，我这就将龙魄加进去，过程会很痛，请你忍一忍。本王忍得住。玉儿，过来帮爹将药材倒进去。莫神医时刻不忘给自家女儿制造机会，而看在龙魄的面子上，萧天耀难得的没有说话。
莫玉儿心里想什么，没有人知道。她坦然地上前，目不斜视，按照莫神医的要求，一点一点往浴桶里加药材。辅药加了一半后，莫神医将炮制好的龙魄递给莫玉儿。龙魄通体血红，莹亮剔透，散发出浓郁的精血气息。莫神医手中的半株龙魄草，经过特殊的手法炮制后，提炼出小半瓶红色的液体。莫神医将其交给莫玉儿，由他加进萧天耀的药汤里。莫玉儿双手接过，神情凝重，庄严肃穆，就像是举行什么重要的仪式一般。打开，一股说不清味道的气息扑面而来。林初秋眉头一皱，见莫神医与萧天耀神色如常，猜到这应该是正常的现象。林初秋不吭声，当下只看着莫玉儿将手中的龙魄一滴一滴滴入浴桶。龙魄的气味散开，竟出奇的好闻。然而就在此时，医生系统突然发出尖锐的警报声。2级警报，监测到有毒气体。什么？3级警告，监测到有毒气体，对人体有害，请立刻离开。医生系统是在莫玉儿将龙魄加进去后才突然提醒的，这就说明龙魄，哦不，应该是药浴有问题，萧天耀有危险。林初秋脸色大变，想也不想就冲上前。住手，别再加药了，有毒，王爷，药浴有毒。莫玉儿正认真地将龙魄滴入浴桶，根本不曾想到林初九会突然冲上前来，顿时被林初九推得后退2步，啪嗒一声，手中的龙魄摔落在地，鲜红色的液体瞬间将地面染红。啊，龙魄！莫神医傻了，僵在原地一动不动。林初九，你混蛋！这个女人居然打破能医好她双腿的绝世良药，她到底要做什么？林初九，你在干什么？这是龙魄，这是医王爷双腿的圣药，你居然毁了它！疯女人，你在干什么？这是龙魄，你居然毁了它，你到底有何居心？林初九却不管他们，他一脸急切地扑到萧天耀身边，扯着萧天耀就往外走。王爷，药浴有问题，你快起来！可是萧天耀没有动，只是冷冷地看着他。林初九，你发什么疯？还不快让开！你想害死王爷吗？莫玉儿上前一把拉开林初九，林初九却不理会他，反手就将他推得更远。萧天耀，你相信我，我没有骗你，药浴真的有问题，你快出来呀！可是萧天耀没有动，他啪地甩开林初九的手。林初九，你为什么要打碎龙魄？你到底是谁的人？给本王一个解释！居然在关键时刻打碎能让他双腿好起来的神药，林初九他到底想要做什么？难道林初九之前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取得他的信任，就为了这一刻的背叛？